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翁来。那今天我们要来打这个跨服工会战了、哦。我们两个工会看起来差 1.6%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5的话，一个人就是4%嘛。所以我现在最多就打掉两个50%哦，最多可以打掉哦，对，没错嘛，所以我现在最多可以打掉2%。好，那我这边就要拼全胜了，我这边就要努力的拼全胜了、哦。好啦，那就直接这样吧，应该没什么问题吧？会跑输吗？我看一下哦，可能我觉得这队有一点机会跑输啊，试试看吧。我觉得等一下想一下哦，一个人4%，我可以打掉2%。2%5对是 0.4， 我一个人可以打掉四哦，应该可以输几场啊？可以输一点，好，那应该还好吗？会不会跑输啊？我觉得有点怕哎、欸。哦，还好没有跑输，差一点点 ，OK。那切下去就赢了，这样的话切下去就赢了。biu，OK。好啦，那这里搞定了，哎呦，没事。嘿，一二三，搞定。再第二场，啊，这个没关系啊。这个的话，因为不会被破防到，所以我们可以安心的来把伤害灌在，我想想，现在灌在谁身上？他现在没有破防嘛，所以我先这样普攻就好了。因为我猜没有意外的话，等一下那个，对，他会去解风速情，会去解状态。好，这里我先开一个这样子，招招，然后要解吗？我觉得普攻就好，不用解，没事。这，哎呦，普攻，再普攻。哎、，OK， 好，来，普攻，可以，再一次就可以把它打掉了。这边的话，这样吧，避免任何一个角色被伤到破防，不然的话被这个光魔剑给他，不要暴走，不然被光魔剑打在破防身上的话，还是会有一点点痛的哦。想一下哦，这样子。普攻 ，OK， 好，解掉了。本来想说刚有破防的话，风南瓜点下去就可以把他点死了。这，加个速度好了，这边加个速度，好，可以，都可以一直扛，目前都可以扛。OK， 这暴走，没有，哎呦，再来，然后一二三。好，直接抓掉，这边直接抓掉。OK， 搞定。那接下来剩下火枪手，我就觉得还蛮安心的、欸。好啦，接下来我们就想办法把火枪手抓掉咯。而且对面的伤害比较高，大家不知道有没有注意，对面的伤害其实蛮高的。换句话说，他的一个生存是纯靠风速情，我打起来反而会更快哦。OK， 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可以抓掉吧，这搞不好可以直接抓掉哦。有没有？我就说好啦，这边就可以。那这边我就直接开自动了，因为这里属性上面的关系可能会打久一点点，但我迟早磨得死，所以花点时间吧。我这边又开自动了，我们就直接一个 speed mode at you。OK， 好，拿下啦。那再来这一场，我还跑赢呢、欸，想不到我居然还可以跑赢，是不是？来退条 ，OK， 那这里我觉得先收到他吧，先收掉他，好，没问题，抓，好，没关系，这里直接这边退他条。然后我想一下哦，消的话我还可以提条，对不对？对吧？还可以提条，然后再来
先点掉它。OK， 搞定这边之后，再点它吧。它刚补过血，找抓。它刚补过血，我现在只要点这个狗头，它不能上护盾，我就会快很，我打起来就会快很多了。OK， 好，直接拿下。这场也没什么问题，再来第四场。这场的话，因为对面双豹女啦，所以我觉得我这队应该是蛮有把握的吧。哦，哎，对面双豹女都不用技能的开场，真假的？那这里点他，退条，不是破防。这边哎，直接收掉了。这个开场这个蛮赚的哦。这里，那我就我先二技就好，这边我先二技就好，然后破防，好，我总觉得运气不错啊，这场没什么悬念呢，这双豹女真的太害怕，太，我这场真的蛮会动的啦，然后对面 AI 也是真的智障啦，但是说实在话，也是双豹女真的很害怕这个风龙骑。哦，我这场我的风熊猫很强哎、欸，等一下啊、哦，等一下啊、哦，等一下拖到画面，刚才拖到视窗，抱歉抱歉。这我必须说实话，这一场我的暴走，我这一场是真的暴走，这一场我是真的暴走。好，这一个的话好不好？直接把对面的那个水德，只要可以秒掉就赢了。OK， 秒掉水德就结束了。结束了。OK， 完全结束。完全结束，连火雷力都不用出手，好搞定，拿下第一场，拿下第一场，这样子的话 ，OK， 已经打赢了，再打掉一个，就是再就领先多少？对，我拿下一个 50% 是2%嘛，所以我们想办法领先这个吧，我们想办法看有没有机会领先一个大分吧，就是领先2%吧，好不好？好了，这边的话就这样吧。这对用魔的，这对用魔的 ，OK go go， 好啦，来这边的话，第一场应该是比较稳的哦。OK， 这边就等一下，我们这里直接收掉，这边等一下我就直接收掉封兵器就好了，这样子，一二 ，OK 下去了，搞定。好，那这边第一场经营的，已经看见胜利，好，没关系，你继续动。好，没关系。来，我揍他。这个，来，揍一个烙印。揍一个烙印，大哥。我没什么要求，我就只是要求你揍一个烙印给他而已。暴走。全满，你看又全满。来吧，开个这个吧，开个加工吧。希望那个水熊猫可以快点跳三技。来上个烙印 ，OK， 好，可以。哎，又甩掉，他刚才动三回合，现在动两回合。哎，等一下这边先走。等一下，我们等水熊猫跳完三技。有。三次，我们不管其他人哦，就我们就单纯看水人鱼，动三次，动两次，动三次，这真的会让人家很火。我跟你讲，这一下差不多了啦，好不好？可以打掉吗？拜托啦，虽然没有烙印，下去，差一点点，等一下啦，揍死他 ，OK， 好，拿下来了。好啦，搞定，第一场拿下。其实不会输啊，就只是打起来会打很久而已，会打得很不开心啊，会打得很不开心，但是不太会输啊，不对，应该是不会输，是完全没有输的理由。好啦，这边第一场顺利拿下来，再来第二场跑，重点是跑不跑得赢 ，OK， 跑得赢，尬掐尬赢了。这里的话呢，看一下好了。
减少比自身，但他的队长是什么？攻击队长，但是我攻 buff， 所以我应该不会输。我有攻 buff， 我的攻击不会输吧？没有问题，我有攻 buff， 然后电掉他。好啦，然后这里拉起来。OK， 好，他没上到破防，可以。这里如果我有上到破防的话，我就超稳哦。来，才怪，动那么多次哦，没事没事，只要你不暴走，我们都好说话。降个弓，降个弓 ，OK， 暴击一下，没事没事没事，也可以也可以也可以 ，OK OK OK OK， 哦，他是暴走的哦，难怪，很硬呢，他是暴走的，你看哦，他是暴走的哦。哦，如果让他这个让他动到，我可能会输。电掉啊，没事，电一下无视方就可以了。我靠，上个破防，算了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这已经没关系，只是没事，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这里我解自己就好了，这边我解自己就好了。然后这里我们就要开模，OK， 没问题，这也没什么问题。OK， 有点痛哦，它有点点痛哦，解掉，补血，补满，碎。反击，点它。这个会缓速，缓速就等于降攻的一种，缓速对他讲等于降攻的一种。别不准点他！还好，还好装反击，还好临危受命装啊，这是好痛哦。对啊，看他的血量也感觉出来啦。等一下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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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可以把我会顺利没了哈。有抵抗，有抵抗 ，OK。想一下哦，能不能直接揍掉他？我想一下，增加攻击速度好像没什么屁用，直接点他。又暴走啊！我会暴走，暴走，暴走。碎啦，没暴走。对，都是还暴走。我会暴走啊！来看看我有没有暴走，暴走没有，暴走你让我暴走，暴走我会赢，暴走我会赢，真的暴走，没有，我没有暴走我没有暴走妈的，两边都装暴走，结果他对面都成这样子，偷掉，超过七成，没超过七成。没超过七成的话，想一下，我觉得这里哦，要这样子，又晕到，你这么好晕的吗？OK， 这不能跳 ，OK， 换血，再一次 ，OK， 然后指点他啦，不废话，再来指点啦，还差一点点，点掉，差一点点。点掉，好，点掉了。接下来瞄准封喉。水力再次可以换，换我换，我这边就是直接瞄准那个这只封喉就好了。这只封喉只要再收掉，我就立于不败之地了。来，投一个，没有，那没关系。
哎、欸，直接跳跳，可以吧？哎、欸，差一点点。偷一个，有，得到了。点，好，二技，这个普攻就可以了吧？这个普攻就可以了，普攻，好，可以搞定。接下来这边就换血，然后暴走，没有，啊，拿下来。想一下，这边没差了，跳掉，然后剩下最后这一场。哦，就除了刚才那个风暴女那个暴走，真的有点不开心。刚才那个风暴女那边，只要我的水瓦有再多暴走几次的话，我好像不会输。我刚才就真的是在差那个，就是那个那一颗灵魂石，每次差一点点可以把那一只火坑打掉，他就一定可以刚好收掉我一次的命。而且，即便我每次他收完之后，我都是少打多，我都还是我觉得我自己都觉得我还是劣，我还是没有那么劣势，我都可能还是小优、哦。但没有，他每次都可以那个收到头。哎，不够。走掉 ，OK。直接轰掉了，这边直接轰掉，不用废话。好啦，赢了。OK， 那今天就是一个九胜一败。那我觉得那队不能用风龙骑有点可惜，因为风龙骑要用在其他队。可是那队我自己真的也觉得不该输。那只火肯是真的痛，但因为他打，因为他是伤害型的，所以我打他也是很痛的。唯一的问题就是后面。他的暴走不是特别多，只是刚好我都没动而已。就是他的暴走，我觉得还勉强在我觉得一个合理范围之内，只是刚好我都没动，所以会感觉很不爽。好啦，不过这个差距应该可以吧？应该可以吧？对，就是哦，还很多人没打哎、欸。好啦，那这个如果输了就应该不怨我啦。应该是不会输吧？应该是不会输吧？我尽力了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这个。跨服公会战就到这个地方，该告一段落了。我们下部影片再见，大家拜拜。